到不少来岛上徒步的。这边做了一些驿站啊，大家可以在这边洗个手，上个厕所休息一下。啊，原来这是生物岛连到小洲村的一个非机动车的桥梁。在这边看看江。真没想到啊，原来这个清水的步道环岛基本上都是通的，所以我已经在这条清水的步道骑了好久了。嗨，大家好，现在我来到了生物岛啊，广州的一座以生物科技、生物研发和生物制药等等闻名的一座珠江里的岛。它紧挨着大学城啊，所以它应该在科技上面得到很多大学机构的支持。那我今天的目的呢，就是到这边来骑行一圈啊，围着这个岛骑行，应该也就是7、8公里吧。虽然天气炎热啊，外面今天应该有34、5度的高温，但因为是比较短距离的骑行啊，我觉得应该无妨。现在我在这边找一条路到江边去。经过这个小园林，好像有个名字叫水墨园，其实还是蛮漂亮的一个地方。我们稍微来观光水景啊，你看这边做了一些园林一样的布置，这有个水池，面对的呢都是生物岛的实验室啊，里面都是一些研究机构吧。一步之遥呢，就已经来到了江边的骑行道啊。生物岛呢，来骑行过很多次啊，但是离最近一次骑行呢，恐怕也有半年、1年了。总是有段时间没有到这个岛上来骑行了。我觉得当年建这个岛啊，它还是有相当好的规划。首先呢，它靠边上那个更大的岛叫小虎尾岛，现在呢，大家基本上已经忘记它原来的名字了，只知道叫大学城。有广州10个知名大学在这边有它的分布啊，所以这边具有很强的科研能力。对于这个人才储备来讲，非常的厉害啊。有了这样人才的支持呢，我想这个生物岛它才有搞科研创业的基础啊。另外一个呢，它是江中的一个岛，基本上跟外面是一个相对封闭的环境，所以呢，这个上面可以来整体规划，变成一个大家现在看到的绿意盎然的岛啊。
这边有一个图，我们可以来瞄一下，大概了解一下。现在我们看到这个就是生物岛的全图，那就准备围着这个岛栏走一圈。我想现在世界科技的潮流无非就是人工智能，第二个呢就是生物。那两个结合在一块呢，将来是要改变人类进程的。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小的机器扫地的车在这边自动驾驶。这刚才我在生物岛上进岛开车进来的时候，看到不少的自动驾驶的车辆。其实就在这个岛上做一些测试，因为这个岛上呢相对路况比较单纯。对于这些研发之中的自动驾驶的系统应该是非常好的一个试验的场所。看到不少来岛上徒步的。这个岛已经建了起码10几20年了吧。所以你看岛上的环境呢，真的已经修复得非常好了，有非常多的绿植，很多路段呢形成了林荫道。所以天气虽然炎热，但是在这样的林荫道骑行还是比较舒适的。今天在生物岛上呢，就是环岛骑行1周。那我觉得在这样的非常平坦的骑行道上再加上有阴凉，所以应该不会很辛苦那我们就以这个单纯的目的环岛骑行1周。这个岛上除了科技人员、那些生物大厂的员工之外呢，就市民要上岛，要么开车来要么呢就是通过搭乘地铁到岛上。岛上有一个关州的地铁站剩下的呢可能就是原本岛上的村民，所以这边岛上的休闲的设施还是相当不错但是在这边休闲的人并不多。这个生物岛上呢，停车还算方便虽然停车场并没有那么多，但是它
它来的人也比较少。如果你避开节假日周末的话，基本上停车没问题，而且这些都是公共停车场，收费呢是比较合理，或者说还算便宜啊。刚才看了一下，1个小时好像是2.5块。如果是这样的话，在这个岛上停留个2-3个小时，也花不了多少钱啊。这边做了一些驿站啊，大家可以在这边洗个手，上面有厕所休息一下。你看，这个岛上还有公共汽车，这公共汽车好像还不止一路啊。你看这里公共汽车一堆啊，这可能也是岛内上班的人啊，可以搭乘这样的公共汽车移动。我们来看看江。青莲亭，它每过一个地方呢，都有些凉亭可以供大家休息啊。里面呢有一座布桥啊，应该并不是生物岛通向外面的桥，应该是大学城的桥吧。原来就是生物岛连到小洲村的一座非机动车的桥梁，这以前也走过的啊，现在稍微骑过去，然后再回来。前面有个餐馆叫鹅公村，我们来这里吃过几餐饭的。就生物岛呢，除了隧道啊，就没有第二条桥梁可以开车进到生物岛。但是如果你骑车或者步行呢，就可以通过我现在骑行的这个桥呢，拐过去。左侧那边呢，有一条更大一点的便桥，但那是可以走车的，可以去到大学城。就是我眼前看到这座桥。好，我们还是掉头回到生物岛里面去骑车吧。
这边好像还在搞一个什么工程啊。之前呢，我应该都在左侧上面那条绿道上面骑行的。今天不知道怎么拐到了下面啊，是在更清水的一条步道上面骑的。特地到这边来骑行呢，就是看中它临水的骑行道啊，可以看到江河的风景，而且又有林荫，听到鸟叫、知了声啊，我觉得特别舒服。这个地方好像是一个栈道，就推车走一段吧。这里有很大的树荫，凉风习习，蛮舒服的。在这边看看江。前几天我买了一条外联的麦克风，就是有一条线连着360相机的。在村里试骑了一下以后，觉得呢收音的效果呢还可以，但是它有一条线啊，没有办法完全隐藏。在360相机变换拍摄的角度的时候呢，它有时候就会露出来，感到有个东西在那里晃动。这个可能得专门处理一下，或者说这就是有线的不好的地方吧。今天我就没有用了，但是用回以前的别在领口的无线麦克风，虽然有时候效果差一点啊，但是只要还能听得清呢，就凑合一下。现在这条江的对面呢，应该就是大学城了。大学城的校园的一些建筑物，当然也有一些学生住的公寓啊等等。今天还挺有意思的，一直贴着这个清水的步道上向前骑行。不知道以前是不是就已经修好了，我没发现啊。
还是今天我发现的这条道。你看啊，到这样的阴凉的地方就特别的舒适。哦，到这边是抬车而上了。今天意外的发现，生物岛上有这条清水的步道啊，就完全贴着江边在骑行，这也是新的发现吧。这骑行途中啊，就要有这些小确幸、小意外啊，就可以让自己稍稍的愉悦一下。我觉得这也是骑行的乐趣之一吧。骑了半个来小时啊，非常缓慢的在生物岛上的这条滨水道，也是一条步道上来骑行。就这个里面啊，这个绿植丛中，像一个公园一样的岛上呢，有很多现代的建筑。这些建筑呢，都是跟生物科技、生物制药、生物制剂啊等等这样的生意有关啊。那在这样的一个岛上，我觉得有它神秘感啊，但同时呢又被完美的保护了起来，使得这个岛上的人呢可以专心科研工作。这个生物岛的全名啊，刚刚我看到它叫广州国际生物岛。真没想到啊，原来这个清水的步道环岛基本上都通的，所以我已经在这条清水的步道骑了好久了。这边应该是到了岛尖的地方了。现在我从这边掉头，距离我出发的地方应该也就是1公里之遥了吧。珠江里面呢有很多的这种冲积而成的小岛啊，越是靠近广州城区呢，基本上都得到了开发。从我们上次去过的端午节看龙舟的二沙岛，已经成了广州的豪宅岛了。然后就到了这个生物岛，
那这边高科技的产业啊集中的地方，边上那个更大的小古围岛呢，变成了大学城。一路向着珠江入海口的地方而去呢，那边还有很多江岛，我们去骑行过的大刀沙岛，还有关龙岛。再往前去呢，就是海鸥岛。海鸥岛上呢有南沙大桥的桥墩。再一路过去还有小虎岛啊，好像是一个汽车制造的基地。总之呢，这一路过去有很多的江岛啊，还有很多小小的不知名的我说不上来的岛。总之这些岛呢，将来应该都是好地方嘛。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岭南水系发达啊，江岛很多，完全是一个冲击平原，它的富饶，它的可发展性前景还是相当不错的啊。所以大湾区这个概念呢，并不是随便提提而已的。将来呢，比方说15年甚至30年以后，完全是媲美或者有可能超越像美国的湾区。那这个并不是不可能啊，我觉得完全是有这个可能的。但是作为普通民众呢，我们其实也是到岛上来骑一下车啊，有时候散散步，或者呢开车兜一圈而已。这个外面啊，你看这些榕树啊，都已经伸到了河里去了，这个姿态还是很优美的，就形成了一片湿地的感觉。我想我已经围着这个生物岛刚好骑行了1周了。那在这边呢，我就打算找一条路回到我刚刚出发的停车场。今天不谈多，因为家里应该会有一个远道而来的亲戚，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到，说不定还要去会一会啊，大家说说话，就不要把衣服都搞湿了，就难堪了啊。好，我从这边找个台阶上去吧。刚刚我似乎是从这边上来的。汀步桥，这条桥应该是没有走过的吧？水墨园里面的一座桥，这边还有些睡莲啊，小小的莲花池。
好了，我今天在生物岛上骑行呢就结束了啊。前面呢就是我刚刚停车的停车场，我们取了车就回家去了。有相当长一段时间没有来了，正逢盛夏时节，天气比较炎热啊。但是骑了7点几公里，就围绕着这个生物岛的滨水道，也就是外面最清水的步道啊，骑行了一周。我觉得还是一个发现啊，但我想应该早就有的，我只不过以前没有发现而已。那不管怎么说呢，又给这段骑行增添了一点点的新鲜感，所以我觉得还是挺有意思的。好了，那我们就到前面去拿我的车，我们回去。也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我们改日出行再见啊，拜拜。